台湾少子化的问题是愈来愈严重，行政院为着要鼓励生囝，是推出着催生的政策。到日今仔日通过这个好运3方案，第一是提悬着生囡仔的补助，每一体是10万块；第二加码来补助着人工生囝；第三推出着医疗型的冻卵的补助，每年的元旦开始来实施。也毋过有民间团体认为，每一体奖励金额至少都要达到1000万，才有催生的效果。被泡泡又绵绵红烟呀，爱脑壳的面无我，因拢是伫咧台湾经过试讲救囡仔的成功个案。不过韩国外比，台湾的生囡仔率嘛是一直拢增加。为着增加生囡仔率，行政院提出3方案，其中一个就是生一体补助10万，生时啊20万，等于按比例补助，地方政府补助另外计算，预计明年元旦开始推出。还不错啊，会考虑，如果10万的话，会考虑生小孩，总比没有好啦。10万会让你想要再生一胎吗？不会，小孩子养一辈子啊，10万块就短暂而已吧。应该要上千万吧，我觉得应该几百万跑不掉。补助敢有效果？女性民众的看法无共款。不过有民间团体讲，现主时的现金补助太少了，报较侪咧，才考虑管计生。提摩级上面的小满足啦，如果你对100个家庭都发1000万的话，其中有25个家庭会愿意多生一胎。除了10万，另外2个方案，还有人工生殖，第一梯试讲营利疗程为10万提悬到15万，含医疗性补助嘛加码，女性冷冻冻治疗程7万，男性会当补助8000。公部门做出新政策，敢会当促进生囡仔率，得搞好时间来验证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